配合的精妙动作，我以为他是沉的，因为他真的来得很巧。虫子宝宝在底下没去上。这兄弟，这个人吧，就身份上还没有来，但是心理上已经来了啊。这波变战有没有机会 A 掉？似乎烈火精灵扑射的效果不是特别好。米拉牺牲掉自己，强行 A 掉对面凤凰蛋。齐天大圣打出自己的 rebound 法，但是追击的过程中有点吃不住老陆的爆发。血魔这时候给到船长放血，船长应该是要连死两波，有点伤了。这也不好守呀，虽然说这波是属于一二号位的技能和 BKB 都在，可以有机会打一波，但是你会发现对面是带盾的。没错，吹风吹起来，这个标记的时间怎么样？落地之后虽然标记还在身上，但愿吃不出对面的输出。都是直接拉死了，都没有开出 BKB 就死掉了。这样的话中路这个上二塔也要被推掉了，下路兽还在自己在带线，他们想杀个兽，想抓兽。小兵这边一直在给到视野，龙骑士可以很稳定打到先手，接上米拉纳零件，魔晶的龙烟火球给到地面上，但对方降临下来想救这个兽，正面硬刚有猴子猴孙圆阵护甲加成的情况下，好像都有点打不过这个血魔，顶着猴子猴孙圆阵，他快把这个大师抠死，但给到上帝之手，正面好像有点不太对劲，能不能坚持住啊？触发了两下电锤特效，成功在猴子猴孙圆阵之一个龙骑士啊，他们现在是的。缺乏龙骑士的情况下要看一下船长跟米拉娜之间的配合，但是面对血魔有林肯的情况下标记到了，不过回去的位置比较靠里，没有机会一箭再命中。小精灵连上来想给点输出，但是血魔跟拉希克一脚踩晕两人，铁魂方原地爆炸，完全没有能力再继续打了。Radiant's bottom barracks， 就这样这个凤凰也安全撤回来了。小精灵在这个局势下确实就体现出来了他的优势，也是因为天辉的经济差距实在太大，并且他们刷的是个隐身斧。马上读到这个信息，燕方开了一波五人物，三代入山是一个刷新球啊，找机会。血魔靠这个隐身符确实侦测到对面的消息，先手把割裂给到对方齐大圣身上，自己再来空城，凤凰的位置比较安全，可以变出一个比较好的蛋。在猴子猴孙圆阵之中，这个蛋给到对方非常大的压力，但这波大圣的大招好像有点爆炸，直接秒掉对方的老鹿以及小精灵。看一下血魔这个位置被标记回来之后，林肯帮他挡掉了一下关键的神龙摆尾，老鹿没得买。大圣这个位置啊，感觉他在火阵中站得太久了，硬吃对方超新星的全部伤害。第二波接入血魔顶起 BKB 啊，船长顶起 BKB， 但中了 POM 一箭，血魔岌岌可危。小精灵再连过来给降临，给的稍微有点晚。对方双核心阵亡，这波 C 哥是找到了机会，套着莲花也没关系了，神龙摆尾甩在你身上，再接一箭。MC 自知无力逃生，前排的标记留到小精灵。小精灵咬死，刚刚是什么情况？刚刚是血魔冲上来，先手给到，但是这边血魔直接跳对面后排断掉后排的输出，精灵把他往后连一下，但是血量比较低，妮莎这一刀没有建设到，回头放一口血，小精灵不断的在给队友做回复。孙妙这波状态非常好啊，已经回到了满血的状态，先杀掉对面的龙骑士，大圣大招已经摆过了，跳下来之后击杀对面的兽，顶起 BKB 想找小精灵麻烦，星落的后续伤害带走了小精灵，但前面其他POM 是可以买货的。是的，看一下这波凤凰大招还有多久 CD 啊，这信息非常关键。凤凰大招还剩20秒，跳过来一刀砍肉山，血魔状态很惨，被破林肯之后晕在原地，但小精灵给到关键一口奶，又降临把他连走了。哇，这把竟然是发挥拉满了，前排的拉希克顶起血晶石一滴血都不掉，还在做持续追击，但大圣跳上树给到了一个猴子猴孙圆阵，但缺乏留人技能，老鹿轻松的走了出去，再给到撕裂大力，但大圣的魔晶板让自己迅速的跟到血魔面前，完成对血魔后续的收割。撞于齐天大圣之后想给出自己的锤，但是被对方打断，没关系，大圣死亡买活，想来到正面战场的龙骑不知道能不能坚持到那一刻，顶起 BKB 在依靠自己的冰龙吐息粘对方的人，尽量掩护一下大哥，但燕方似乎有想打的动作，跳下来又一次先手到对面的血魔，能不能接上后续技能给板，但血魔第一时间被解放了出来，开启自己的 BKB 原地给一个放血，精灵想上来救他没什么危险，反倒前来拉希克吃对面很多输出，风暴宝器驱散一下自己，带着血晶石一直在吸血，
哇，这波垃圾车吃住了伤害 ，Miracle。对方 push 结束之后，一脚撕裂大臂，晕到两人，能不能刚得住？再接一接 ，Miracle 可能会有危险。后续小精灵阵亡的情况下，第一时间不在正面战场 ，Miracle 能不能撑住？还回了一口关键的血量，全是他给他飞起来了。Miracle 起飞了，啊，这一波就真的是够顶了，他吃了所有的控制技。